老少皆能采衣娱亲。家有父老不立围墙，安身立命报道奉行。爱亲不误，敬亲不慢，爱敬事亲，德教百姓。立身行道，扬名后世，以显父母，是谓孝忠。同气连枝，长枕大被，兄有弟恭，今有玉坤。言是家训，告诫子孙，留得后辈家言义行。婆媳妯娌，妇德有事，鸡肠鸟肚，姑嫂不宁。空中造谣，无中生有，离间兄弟，非是吉星。夫和妇顺，如鼓琴瑟，阴阳调和，相敬如宾。取有弊端，不交寡信，有朋非亲，相视贵重。损友无情，是非不断。利有利己，质量多闻。智者明辨，清流敌视。志同道合，愿力道弘。军人城中，国有真祥。军霸臣奸，民不聊生。敦人秉德，以化暴力。修理诚意，君臣一心。德在百姓，心系万民。清正廉明，一路福星。晏子春秋，其心明鉴。屈原胆诚，不污德平。正歌代旦，精进不懈。换言直谏，唐有魏征。今时古乐，今乐古人。举世混浊，唯我不能。三论忠义，气贯长虹。撼动山河，凛冽中心。坚如金刚，牢不可破。不摧横扫万军。日月昭昭，乾坤朗朗。纤尘不电，烈火纯金。天地凭谁，千古常在。星斗巍峨，万世长存。岂有孔圣，周游列国。推道训俗，天下启蒙。仁义正道，万物皆应。子六自觉，所乎一成。孟子性善，事端之发。心北毅力，一生大功。其为气也，沛益与道。自大自刚，自妙自宁。诸武困胡，历19载。汉节手握，心在朝廷。威胁利诱，不入使命。饮水吞毡，不昧忠心。诸葛孔明，殚精竭虑。鞠躬尽瘁，只求全忠。忠臣易守，佞臣力取。何来何去，何必相争？杨家将士，一门忠类。精兵猛将，条条忠魂。乐舞木匠，精忠报国。12金牌，何惧死生？荡气回肠，家国天下。志节参天，满江红中。宋末三杰，铮铮傲骨。山河破碎，人烟苟存。成人取义，气血正气。歌咏天才，天享人品。张巡包拯，何人不是？在世忠义，死后留名。入足金宫，合同印证。奈何已是独钟一心。公长子息，八卦芦荟。大开普度，芸芸众生。
大考大验大愿大行，尊师重道忠义双成，历代圣贤先真菩萨，后人仰瞻忠义精神。人无忠义如墙边草，见风转舵使人看清。无义失信，无廉失耻，无信不威，无耻失人。大节不渝，余义殆尽。无允则混，无度则昏。无伦理者，无修身者；无忠义者，无道德根。真修道子，修己严律，丝毫不苟，念发言行，是切或磋，砥砺琢磨，试读八邪，荡然无存。穷不思义，达不离道，忠贞廉洁，立德立贫。真谛妙理，金笔垂世，告诫世人一部真经。无魔真经，日日持诵，汝境纯诚，必有感应。虔心跪拜，持念观心，忠义相随，日夜遵行。心宽体盘，精气神聚，无有半点亏欠存心。妖志不生，魔当不入，太和元气，七彩祥云。逢凶化吉，遇灾呈祥，遵经孝行，转运改命。经传千秋，远者积沃；诵念行久，美大圣神。伏魔真经，前诵至此，浩然正气，充塞满盈。唯独无气，意气精中；唯独无形，成就大功。一心贯彻，以心印心，九六乾坤，彼岸同登。亲在勿乎，十叩首，一叩，再叩，三叩，四叩，五叩，六叩，七叩，八叩，九叩，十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悲轻。灵宝齐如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坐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说缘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脑母垂玉县，说缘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文源古册在中央。脑母降下通天教，无垠山前对河童。因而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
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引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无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车体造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吴王赐令记下身，说服难言归正中，来王照下真眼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因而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1叩再叩3叩4叩叩6叩7叩8叩9叩10叩手，爱降祈福诵经为相文，弟子姓氏姓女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杨凯翔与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为相于天地，为相于天地，为相于祖先，为相于祖先，为相于父母，为相于父母，为相于子女，为相于子女，为相于新冠肺炎疫情，为相于新冠肺炎疫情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关圣帝君，诸佛菩萨，慈悲做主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祈求战争止息，世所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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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后学今晚就学习到这里，感谢各位点师，各位前贤大德，晚安。感谢前贤慈悲。各位捐钱大家晚安，各位捐钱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，拜拜。各位点传师，各位连日会上人，各位诸藏、各位坛主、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好，大家晚安，拜拜。